Hello， 今天你好吗？我是佐藤知识，让我来帮助你整理收纳和清洗，别让周遭的环境打扰你内心的平静。今天要来教大家一个观念，也就是这些东西你从来没有想过，其实它们也需要清洗哦。对了，在影片开始之前，别忘了先订阅、按赞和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哦。佐藤来告诉你，你在超市买的鲜奶、优酪乳、豆浆。就这些生鲜食品它在上架的过程当中，免不了会有一些灰尘跟脏污附着在瓶身上。像是我家楼下就有一间超市，我就看到他们的人员会从物流车上面把它们一篮一篮的拿下来，再搬进卖场里面。那在搬的过程当中这个篮子上面有一些灰尘脏污，他们就会附着在人员的手上。那他们到了冷冻柜前面，必须要把这些商品摆放上去。在摆的过程当中，手上的这些脏污就会粘附到这些瓶身上去的，所以我们就会看到这些瓶身上面常常会一点一点的脏污，很大的原因是这样子来的。除此之外，当商品摆放到架上以后，消费者会有一个行为是没有意识到的，为了寻找保存期限比较长的商品，会从第一瓶、第二瓶一直到最后一瓶都拿起来看一下。这个商品的瓶身上还多了许多细菌跟病毒哦，所以买完东西回家，如果就直接冰起来或收到柜子里面，哇，那不就是等于让这些病菌住进你家了吗？结论是，买回家的生鲜食品一定要先清洗，再摆回冰箱，对了。本集除了教大家生鲜食品之外，买回来的泡面、罐头、零食也需要清洗哦。本集也会一并教给大家。今天需要的材料有抹布、酒精、肥皂。第一步，检查商品外包装。平时这些地方你有仔细看过吗？你看商品的包装上，肉眼可以看到的地方是不是很脏？有这些一点一点的脏污泥沙。那看不到的地方是不是还更脏？第二步，用流动自来水清洗，直接拿到水槽，用流动的自来水冲洗商品表面，把上面看得到的脏污先冲洗下来。第三步，用肥皂清洗。因为刚刚已经先把商品上的脏污泥沙冲掉了，现在我们来洗看不到的。佐藤给你一个观念，上一步的清洗很重要。如果你脏污没有洗掉的话，直接用肥皂清洗时，脏污会相互交叉，越洗越脏。好，把肥皂涂抹在手上，再均匀的涂抹在商品的包装上，帮它搓揉，就像是在帮它洗澡一样。那像是这种瓶子包装的在瓶盖还有它瓶子的脖子这里我一定会加强清洗，因为我们拿的时候常常都会这样子拿起来，所以这里也会是藏污纳垢的地方。最后我们要用自来水确实的冲洗表面。第四步，用抹布擦干。请用一去不回的手法来擦干。零食、泡面、罐头都放在架上，许多人为了买赏味期限比较长一点的，都会一直往后面捞。我们会这样做，但是没有意思。所以这些东西你带回家要收进柜子之前呢，一定要再消毒一次。第一步，喷洒酒精，先把商品摆在桌上或地上。接着，请在商品的外包装上喷上酒精。好像这个商品，待会你喷的时候要分正面、背面、上面还有下面。那我来做一次给大家看，正面要喷，背面也要喷，下面还有上面，每一个都要哦。第二步，等待至少15秒。好，现在商品喷完酒精之后，要等待足够的秒数，至少15秒。佐藤心法，关键秒数等于15秒，关键秒数15秒，等待关键15秒，这样酒精呢才能够渗透病毒的外套膜，进入里面呢破坏病毒的蛋白质，所以消毒效果就达到了。第三步，用抹布擦干。关键秒数到了，现在拿出抹布来擦干。佐藤要提醒你哦，抹布一定要是干的，来把商品上面的酒精给擦干。
那在这里呢，要跟大家分享一个佐藤的独家心法，如何正确的擦干。擦拭的时候，请朝同一个方向，用一去不回的手法来擦。那如果你需要擦拭的商品比较多，可以多准备几条抹布。有人会问，来回擦拭不行吗？我直接告诉你，是不可以的。因为来回擦拭会把病毒的尸体从左边带到右边，这样子擦拭干净的地方可是会越擦越脏。关于消毒，我之前有拍了一支非常精彩的影片哦。